没有几身衣服啊，不太敢办专场。这是我今天晚上的第四套衣服了。今年的主题叫陕西曲艺大展演，明年准备举办时装周活动。就是传统时装周，许健老师说了一段传统的相声，叫出口成章，下去休息休息。可能很多朋友知道，也有朋友可能不知道，不清楚。刘春山老师跟我们也是合作多年，今年春晚上的作品《这不是我的》就出在咱们刘春山，啊，写完之后被誉为30年尺度最大的相声啊。实际上他写的那版在终审的时候已经毙掉了，跟人家没关系。没有，尺度太大的那版毙掉了。后来我们选了一个比较温度太大的那版毙掉了。后来我们选了一个比较温和的版本。选料回来放在最后的这个直播的现场，直播的现场现在我们在一块儿也经常有合作。还有我们经常表演一段相声叫《智取威虎山》是刘春山老师的作品，他创作的。我们觉得全国相声是一家，经常有人发微信说这个哥哥有个你的包袱我们用用行吗？我的回答一般是这样，别你的我的都是相声的包袱，只要相声能传下去是谁的其实不要紧，谁说得好谁用呗。您看王声老师在这点儿就特别的大度，特别的大度，经常给社里免费的写一些东西。啊，大概5年写一回，大概我社成立才4年。别说这话，我社成立才4年。别说这话，也比我7个大咔嚓。你乐什么？吓死我！我在回味“大咔嚓”这个词儿。满不才说三句话，在一块儿特别的。王声老师，很多朋友都知道，在过去的时候，没有从事相声主业的时候，王老师是一个网络写手。瞎闹！哎，不。稍微站得远一点，你可能踩电线上了。我可没觉得你是胡闹，水平有的非常之高。我是那水平不怎么地的。你想啊，《盗墓笔记》啊，那是网络小说，《鬼吹灯》网络小说，《起点中文网》包括明朝那些事儿，这不都是网络上先流传？是。王声老师那个时候在网络上那也是鼎鼎之大名啊，谁认识？哎，鼎鼎之大名啊，谁认识？哎。当年有那么一个论坛叫西祠胡同，可能有一些老上网的知道，西祠胡同可是网络八大胡同之首。王老师天天混迹于八大胡同里边的西祠胡同，剩下那7个你都逛过是吧？剩下那7个你都逛过是吧？我逛过。什么叫八大胡同？人这是一个论坛叫西祠胡同。西祠胡同啊，王声老师的花名叫什么呢？他的花名啊，赛啥玩意儿？我花名叫挂不了头牌。还花名呢？那叫什么名来着 ？ID 网名，花名，您倒懂了不少。这叫网名，最酸枣不行是吧？什么叫最酸枣的？最菊花的呗。最核桃，你选一个。您还对坚果比较感兴趣是吧？我最喜欢就是坚果啊。醉菩提，哦，醉菩提，醉菩提，王声老师都知道这个。醉菩提，菩提都知道。菩提，醉菩提，王声老师都知道这个。醉菩提，菩提都知道。菩提，本无树，明镜亦无台，本来无一物，何处惹尘埃？就选这个意思，明镜亦非台。差不多行了，您就来不了个出口成章。我告诉您，他留这个头型扮演就玩出为了那个。不了个出口成章。我告诉您，他留这个头型扮演就玩出为了那个东西。为了什么东西？为了菩提呀、啊！菩提本无树，明镜亦非台。明镜亦非台，明镜亦非台，本来无一物，何处？
于老师洗的勤，知道吗？写了多少好文章在里面，根本没写。您看，你现在去找这个醉菩提，还有很多的这个朋友知道，哪儿有没有？我也想向人家学习学习。嗯。但是刚才我说了，很多东西你不是那一下两下能填进去的。你像是，你像刚才春山老师，嗯，底下您随便出字儿，嗯，他都能给你绕到最后的周五周王。这就是本领啊，这就是水平啊。是啊，因为他有这诀窍。哎，不行。出口成章。什么诀窍？就是好好学习，就是好好学习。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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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。多背一些成语，多了解一些词语，不就是好？是是是是是。你以为我要把那个底线露出来吗？这不可能的事情。哎，每个人有特长，能的事情。哎，每个人有特长而为之，行特长而行之。嗯，你本来就适合干这个，是，你就去干这个。嗯，适合干那个，你就去干那个。对对对，对吧？不是，我现在也有点恍惚，您说的到底是不是好话呀？人都有些业余的爱好。您比如说王声老师的业余爱好是看书啊，阅读，这点我做不下来。嗯，我做不下来，不如让人家这个陈建新来慢慢看书。您做不下来，我做。王老确实爱看书 啊，我能看书挤公交，我能挤公交看书，这了不了不了，这了不了。平时 啊，平时王声老师不太会开车，我不是不太会，压根儿不会，他不开车，嗯，是他夫人开车，我爱开。哎，我不一样呢，您呢？我开车，哎，然后呢？这又咋了？这个，他们喊什么？我哪知道？不要理他们，咱们接着说。车上看书，我还能玩玩手机。我自己开车，我就没时间，违反交规啊。是是，对不对？而且有时候夫人忙，王老师老坐地铁，公交地铁，他有一张那个卡。长安通的卡，长安通那卡老用这个，每次你在这个地铁上，现在很多人都能认出他，是王生了是吗？王生老夫人，王老师合个相吗？合个相，不合。王老师，你是王老师吗？不是，老是这个样。不是，你稍微等一下，我是该修那气阀的吧？稍微等一下。我是该修那气阀了吧？这是跑气了，这样能显示你傲娇。傲娇的性格吗？您千万记住，据我前两天在微博上调查，我已经不是傲娇了。你是？我暴娇。这两天在微博上调查，我已经不是傲娇了。你是？我暴娇。念的时候吗？我就跟你小天路，我就跟你小天路。我倒会念，不知道你是不是那猴。就跟你小天路。我倒会念，不知道你是不是那猴。原谅我这样。神经病的事，感觉不一样。什么玩意儿啊？你像我呢？我这是什么回事啊？我喜欢看电影。哦，您还是个影迷。为什么呢？嗯。您打开电影看，今天我第一次一身的肌肉。今天晚上啊，零点首映。谁要约你去千万别去。为什么呢？出来就三点了。看完速七就速八了。没事别去了。你看看想到这行家。大家都说这是酒店吧，速八酒店。我是善意的提醒。现在有些人说话会说得很。语言巧妙，哎，你约你啊，嗯，就你掉到坑里都不知道怎么掉进去的，那也不行。美女，坑里都不知道怎么掉进去的，那也不行。美女，我能请您明天早上吃个早饭吗？可以啊。这一回头就是一句，那您看我是打电话把您叫醒的，还是直接把您推醒？太会了，你知道吧？那个时候我们看电影都是非常浪漫。
没有这些杂七杂八的。您比如说小时候，戴个红领巾，我们是共产主义接班人，怎么唱这个？进了队里就去看电影去了。哎呦，他一直这么举着呢，我还观众太有意见了，虚我。我们用少先队，我中队长跟你开玩笑，中队长敬礼时候就这样吗？你再别说话，不是您这你把那恶心。我这就卖个呆，我这就卖个呆萌，我就说那时候少先队我们敬礼，啪一敬完，哎呀，排队我们就去看电影去了。那么小时候就有癌的劲儿，那时候看电影多好看呀！那会儿看的是就是革命历史的这些东西，教训比较激发我们的这个革命爱国主义，爱国主义热情。哎，看《地道战》，我最爱看《地道战》，黑白片看的抠抠抠抠，一个干了什么抠啊，就全抠出来，一个抠一个抠，拿出来特别漂亮，特别里面有灌水的、下毒气的，都没用，特别好看。地道战。地雷战，地雷战，地雷战，嘿，地雷战，埋伏下地雷先埋完，还有刘胡兰，刘胡兰，嘿，刘胡兰，连对着鬼子先埋完。哎呀，您倒没看过上甘岭，上甘岭，嘿，上甘岭，上甘岭，嘿，上。八部电影一个主题曲。我就喜欢这部主题曲，那也不能老用啊，这玩意儿。我喜欢这个电视，喜欢也不成啊。刘胡兰主题曲咱就唱。喜欢这个电视，喜欢也不成啊。刘胡兰主题曲咱就唱。就没这电影。地雷战主题曲你唱一个，我没唱过。上甘岭，他也没看过。我哈好还能给他唱。我哈好还能给他唱出来，你连看都没看。杨老师没有你底线的，一点黑黑一点黑。这都能唱，就唱过那个李宝田儿。我叫强过，不要说地包天。你有上句儿，我有下句儿。我这地包天也是一种当下之政。也在。如今的对啊，这叫下颚 KO 上唇症，舒服的地方。看这吧，小时候看，后来长大一点谈恋爱，就说咱都谈过恋爱，对吧？人都有情窦开的那一刻，尤其是少年青涩无知。那年我是15岁的第三个月的第四个礼拜的下午3点。第三个月的第四个礼拜的下午3:16，花期够准的。我情窦开了，写了个小纸条，和我那个初恋的小姑娘啊，约好在大操场集合。这你们哥们俩还集合？就我们集合，就是相约去看电影啊、在那儿不跟国旗成一个对比吗？我15了、我就是已经退队了，我就是团员了，我就团员了，我准备脱口。那时候最好的一部电影是正上我攒的钱，攒的早餐钱买的。哦，那会儿是一点一点攒。泰坦尼克号，大片儿啊，打的多漂亮！泰坦尼克号那个大船，像你是卡梅隆导演。一个大船呐、大船呐、第一早晨嘿第一你咋那么讨厌，谁导演都不知道还跟那大船啊，大船，我看有可能是诺亚方舟。我看剧情，我看导演的，我看剧情，我看导演的。什么叫第一导演？铁达尼，嘿，铁达尼，淹死了，乘客先别问。别就说看电影怎么了吧，别讲了。我就喜欢那些人物。啊，这电影里头的，他媳妇也喜欢。他媳妇也媳妇喜欢，你怎么知道的？
你们结婚之前你媳妇不是老在我这取经吗？不是不是，吸取经验，因为他不知道王生什么性格，王生就是暴躁的性格，万一揍他怎么办？我就给他讲，我这儿取念咒的是你，我是唱歌的，原来我的丫头。了解了解，这个接客，接客有这么个人物吗？里头有啊，接客和肉丝儿。要不说您看电影那会儿太小，记不住啊。接客和露，要不说您看电影那会儿太小，记不住啊。接客和露丝，哦，接客，接客，嗯，接客不是个汤吗？那是杰瑞，杰瑞和肉丝，哎呀，两个人呐、啊，杰克和露丝，哎呀，两个人呐、啊，杰克和露丝，杰克和露丝，两个人初次见面，头一回，一个白富美啊，好家伙，杰克这个杰克，像是在大船，船很大了啊，大船上，咱站在船上了啊，大船上。咱站在床头，船头，船头，船头啊！模仿那个扑棱蛾子。哎，那模仿这东西还是站在床头吧。在船头模仿海鸥啊，模仿扑棱蛾子。对对对对，海鸥听香，香。我唱的不对吗？可多了，王老师，你背的可多了。海鸥，海鸥，你唱啊！我心依旧，我心依旧，我就我心依旧。哎，海鸥，海鸥，我的女朋友。哎呦，您这真是这什么脑袋？我不是，你只能就是看着小的谁在路上看电影。这什么脑袋？我不是，你只能就是看着小的谁在路上看电影。对对对。头一回跟女孩看电影紧张，就想着这手大不大，你知道吧？是不是？但那么想，哎，这是拉手会的真多，你知道吗？那时候感觉呀，就看那个电影。后来我就想，我励志啊，我长大以后，我也要好好的拍些电影。我以为你要学一个海鸥呢。你也要想拍电影？而且我吸取人家很多那个电影的人家精华的地方。这个不能，不不不，你看人家那种表演方式借鉴，比如你看好莱坞，嗯，用那种3D 的那种感觉，啊，这3D 现在3D 电影，他们那个做的特效是，人家原来那个就侏罗纪公园，我看我都震惊了，我以为是这就是还没有3D 的，有一种感觉，大恐龙哇大，我就感觉，我就觉得世上真有恐龙哇大，我就感觉，我就觉得世上真有恐龙呀，就是霸王龙偷蛋的。我就说呀，你比如说宝莱坞，宝莱坞的激情，印度电影，哎，这印度电影拍的特别棒啊！我老说什么呢？那你我看，感觉好啊！您为了学习，你看人家电影里都有很多的感觉特别的棒，嗯，特别的棒，嗯，就比如说爱情片，您刚才说那《泰坦尼克号》不就爱情片吗？那是好莱坞的风格。宝莱坞什么风格呢？宝莱坞风格和咱这风格都有区别的，和中国电影也有区别。伊莱坞就不一样，伊莱坞是哪儿啊？伊乌莱坞嘛，就咱这儿感觉不一样啊。这不应该是共通的吗？咱这儿演的这个女孩啊，特别的羞涩，中国的哎，特别的羞涩。哦，等会儿，缠绵了。哦，等会儿，缠绵了。这大姑娘拿个被窝干嘛呢？冷了准备睡呀、啊。这代替一下手帕，小手绢，秀娟，这女孩叫秀娟，我们叫慧琴的，拿那个刺绣，我们叫慧琴的，拿那个刺绣的娟娟的手绢嘛，手绢。你不爱我了，你不爱我了，
琴的表演，他们也很动情。好好的，你不爱我了，我知道你不爱我，祝我生日快乐。可是我依然很爱你。一般是这么个表达方式。你看，表达方式。你下回出人物时候慢一点，吓死我了！你这么干，人家印度的电影就不一样，宝莱坞的，宝莱坞人家都豪迈。你是不是不爱我？哎，对对对对对对。就这得上了，我们谁爱你？这林夏，你是不是不爱我了？啊，不爱不爱吧。嗯，我们跳舞吧。啊，感觉。我就喜欢这。婚礼这玩意儿的。我准备，重拍。什么电影？大水浒传。水浒传就完了，还大水浒传？电影。原著电视剧，我说《水浒传》没拍过几部好电影。原著电视剧，我说《水浒传》没拍过几部好电影。你香港有一个这个徐锦江和那个谁梁家辉拍的，我也准备拍。你一定要打破这种感觉，打破这种感觉。《水浒传》不就英雄侠义吗？我是按季的走，哎、一季一季这么来，按美剧、英剧怎么来？您比如说啊，比如说我就主要选几个重点的人物，你也知道，对对对，《水浒传》一百单八将，哎，这里边都有主要人物啊，是是是，你看西门庆、潘金莲、徐花，这几个主要人物贯穿始终啊，它里面很多很多这个诗词歌赋的东西，您认清吗？有，潘金莲没有吗？有，没有平儿，我说意思是西门庆。领着潘金莲抱了瓶儿，然后他说他叫你一声，你敢答应吗？你咋？他俩抱个瓶儿干嘛呀？你咋是个推土机呢？你这是装了一瓶的砒霜回去吧，我大儿子。你打了啥了？你这不是什么？你说这太不可信了，这都。你要展开，而且现在啊，你要掌握大家看电影的这个习惯。什么习惯？现在看电影看电视剧，不管看电影的这个习惯。什么习惯？现在看电影看电视剧，不管这个人是好人坏人。你看咱小时候一看，这个人好，这个人坏，那不管啊，黑白分明吗？现在先看这个颜值高低。对，好看不好看？好看不好看啊？嗯，什么彦祖？对。我这样的一点都不暖，就是温暖型的。
这我来，不是我不来。炒菜啊，剃个头一反转，西门庆正在那炒菜，他咳嗽了一下，西门庆感冒没好，待定炒菜，待定炒菜啊，这更体现出他这个暖男的形象，好吧？嗯，盘子倒进去，倒进去，哎呦，你是没做过饭，你见过谁家炒完菜把锅一拿，哗这么一倒，拿铲子呲啦呲啦。对呀、啊，你回去不懂，你回去问问你爸爸也成啊，这玩意儿。旁边还摆盘儿这一阵儿，擦干净啊，嗯，挺烫的，你看看。不能这么端，这更烫，得托底儿，托底儿。不能这么端，这更烫，得托底儿，托底儿。王妈妈，王妈妈，给我留个脸。王妈妈，出去。咱们我们自己有厨子，我做一顿。王妈妈，谁是王妈妈？你跟我答应，谢谢王妈妈，我吃了。你这个屋子越来越好看。一看见潘金莲，轻轻的放下，把碟子搁着了。还有点常识吗？姑姑，用餐吧。潘金莲回眸一笑，这王妈妈是那彪。你扮演的，你咋能扮演？我准备让你还姑姑，发音也不对呀、啊。下回叫姑姑，姑姑，姑姑，咋还有男姑姑呢？他们现在就这样，为了便宜，公五不分、啊。是吧？没有你这样，您这是照抄人家金庸的《神雕侠侣》。我抄他点咋了？金庸的《神雕侠侣》，我抄他点咋了？我抄他点咋了？人家又不是说相声，拿包过来用就用。金庸写了这么多书，是天天替我们户县，替我们西安，捐过一毛钱吗？捐过一毛钱吗？这点你要大气一点，那写那么多杭州皇上问子上吗？我就为了展开剧情，不，您这个不行，这个抄袭这不成。之后啊，武大就出来了，你看，当时气成什么样？武大当然得生气啊，这点得真实啊。一指西门庆啊，我这扁担往这一撂，扁担哦，卖吹的，卖吹的，一撂，门庆，想我武大，门庆什么？还门？这是门缝了，门庆，西门庆，对，啊，直指他名字，嘟儿，西门庆，呵斥，吾乃爱穷从，呵斥，吾乃爱穷从，如乃高富帅，天天卖炊饼，不够还房贷。你竟然调戏我家娘子，我表示严正抗议。这都是武大郎的词吗？我这气的，气的，气的也没有这句。各有不告啊！门，西门，对，比颜值恐怕我比不了。三寸钉骨入皮，我们比弟弟。谁？武二郎。
我这个气质各方面，气质倒行，就是颜值可能不够。你听，你听，你听听人民的呼声，葫芦是不是？我扮演武松，这部件主要表现的是井冈山打虎的这一幕，英雄气概一定。景阳岗，井冈山的，说是武松，这一日从那个地方要返回自己的家乡，平谷，高唐州柴大官人的家出发去哪儿？回自己家阳谷县，山东人给支平谷去了。自己家阳谷县，山东人给支平谷去了。阳谷县，这从柴大官人。家里就出发的战争稍作休息。上话就解扣，哎，是吧？对呀，这怎么解扣？小二得上菜。
我准备弄一个三国系列，跟这个交相呼应。不，您就让他转啊，水浒就转完了。第一季完了，我先勾着他。我这儿老在拍，哎，还省钱。你看，你也懂这个，对，你也懂这个，这不好挣点啊。嗯，而且我跟他们都不一样，不是，他们看什么？看《三国演义》，我不看这个，我一点都不看。您的第一本是《三国志》，各位，大家历史书籍，这是历史史实啊，《三国志》，想当年陈胜写出来，多少人在看？写这个我不太同意，为什么呢？何著陈胜吴广一块写。吴广忙着，吴广为了广寒宫砍桂树呢。他不是吴刚，不是你没我没听，陈寿写的，陈寿，陈寿是离婚了吗？够够离的，那是陈奔跑吧兄弟，陈赫没事过的，陈赫不是上十年这个吗？那是陈奕迅，陈奕迅不是因为照片的事退出演出界了？陈冠希，三拳打死鲁智深吗？这关系，你这都什么历史知识啊？这都是玩笑话啊，玩笑。我里面找了一个主要的人物，您以谁为主？以曹善为主。曹善是从头到尾贯穿整个这部影片第一季的一个主要人物。不是您这个是虚构的这么一个人物吗？我要不说根据哪儿能我哪能虚构？我这《三国志》我能虚构吗？《三国志》里就没有曹善这个，咋没有曹善？曹后主嘛，曹善，刘后主刘禅、刘禅没有曹善的。他应该叫曹善。刘禅没有曹善的。他应该叫曹善。花名叫刘禅。你说这就没有道理。你飞越历史的夹缝。你在历史史料，我没资料，你翻，你去翻，你翻翻这夹缝。您说曹善是曹操亲的，不是亲生亲亲生生的儿子？曹丕、曹植，这是他亲生的儿子没有？这是私生子，跟谁生的？我跟你说啊，你看看历史研究，想当年邓丽君关老二，哎呀。隐山人，您说话配套一点。关胜帝君关老二，关胜帝君关云长就完了。关云长，关二爷，土山约三世，就归了曹营。张良、张眼劝降，带着甘泥二位夫人，这就进了曹营。张眼劝降，带着甘泥二位夫人，这就进了曹营。对，怎么出事呢？这能出什么事儿？怎么不能出事？这能？曹操好这口，您知道吗？天天惦记着大乔、小乔，天天惦记他儿子的心。您记住，二位夫人身边有关小乔，天天惦记他儿子的心。您记住，二位夫人身边有关羽呢。进曹营，画一府分两院，不让闲人进。关羽能天天守在这儿吗？他能天天守在这儿吗？你说这曹操对他多好，上马厩，下马营，绿罗袍，赤兔马，给他每天下马营。绿罗袍，赤兔马，给他每天。关先生，关先生，帮我押运一趟粮草河炉。关云长押过来。你说关云长好意思不去吗？他这一走，曹操机会可就来了。还有什么错？赵云、赵子龙，怎么着？就这赵四啊，赵四啊。赵云、赵老四呢？还宋小宝呢？还赵四？就赵子龙就行了。赵子龙，抱着曹善，刘，你最好说刘禅，在长坂坡七进七出，出啥出啥出啥？长坂坡就阿斗七进七出，这是什么？怎么不符合？81万的人马，51万战将，敢伤损赵将军一兵一将，这有原词儿啊！这能打得过？好家伙，81万人马，好50多个战将打不过赵云，赵云累都累死了。一人吐一个都淹死了，这不让打，你知道吗？曹操吐一个都淹死了，这不让打，你知道吗？曹操一捋胡子，哎呀，别都注意点啊，咱俩号，别闪住了，咱俩号，没人敢动啊，没人敢动。曹操什么口音啊？这河南嘛，那许昌就这味儿。对呀，许昌就这味儿啊，人有讲究，喊成那样了，咱俩号，没啥了。您意思是曹操暗放赵云逃走？
对呀、啊，后来刘备是多明白了啊，刘备多明白，一回来就看着跟他自己长得不像，这样往地上摔啊。赵云当时就给抱上了，刘当时就给抱上，你琢磨我分析对不对？哎呦，再往后白帝城托孤，刘备咋说的？怎么说的？给诸葛亮说，嗯，使者，使者，他要是行，你辅佐。他要是不行，把他灭了，你换上不做；他要是不行，把他灭了，你换上。对不对？汉室宗族应该说这个话，对吧？他行了，你若可辅之则辅之，则不可辅之，兵君可取而代之。你看你这话，对吧？人家孙家都不说这话，曹家都不说这话，明白了？有讲究。诸葛亮是刘备的私生子。这个我可以去考证一下，对吧？哎，你做这些货物大的程度为什么大开什么连抵抗都不抵抗？嗯，人家自己家人赢自己家回家了。曹战高兴的乐不思蜀，这都有讲究为主线，贯穿三国。一开始就是他坐在高位之上指挥诸葛亮，相父，相父，咱们大江出去吧。大将诸葛亮开始设计啊，开始设计咱九八公园，开始一点点打这个感觉啊，我就涉及到开场倒叙，好，就司马懿大战司马懿，曹操这手底下这司马懿了不得，对对，跟诸葛亮是死对头，都知道当年空城计，这司马带的人就过来，对，司马大姨，你想这多少人呢？司马大姨人马一过来，连衣服一块都来了，不是司马懿大。司马大司马带着所有人都大将过来，诸葛亮不慌不忙啊，嗯，你您看人家那个气定神闲，是是是，羽毛扇，嗯，动着古琴，为了让你有点好彩头，还加了些火，这是好彩头吗？还给你们吧，哈哈哈！正高兴啊，正美着呢，去吧，郝建。正高兴着呢，天降大雨，哗，乌云密布下来，终于逮着个机会能把司马懿全部灭掉。对。我掐算过，今日没雨呀，没有大雨，一场大雨浇灭上方五之火，司马懿跑了，诸葛亮当时这火就不打一路来，已经气坏了，人家说不过来，这找谁算账去？单腿跪地朝着上苍，找个上诸葛对我汉室如此不公啊！这哪有问题啊？咔嚓一声炸雷，天空传来一个声音，有回答。我说诸葛亮啊，你姐咱剑都换了，你姐我这董冯啥都换来了。谢各位，每次来咱们杭州这边演出啊，有车票。谢谢您。你还能暴动我？我110斤呢。
那个每次来这个咱们杭州这边啊，情绪都一些控制不住啊。刚才他们后台劝我说短一点短一点，为什么？能听得出来我不停在控制我这咳嗽，感冒还没有完全的好透，前两天椎间盘还有些不太舒服。哎呀，身残志坚呀。没准刚才姑娘刚好搂着我这椎间盘掰过来了，来好点了好点了。这个每次见大家都非常的激动，说实话，来好点了好点了。这个每次见大家都非常的激动，说实话，真是老说这句，能耐不济，水平有限，但是希望我们能够用最好的状态给大家。现在也在不断的调整自己的状态，今天来了杭州了，明天到乌镇去玩耍玩耍。自己的状态，今天来了杭州了，明天到乌镇去玩耍玩耍。暴露行踪了。然后就被马不停蹄的奔赴中央电台的新连心下去慰问，还有中央电台五一晚会，最近都是要忙着准备了，好几趟本子要背啊，尤其中央电台本子要背啊，尤其中央电台的本子，各位也知道。受罪受罪，但是还得背。哎，你看挺合适，受罪是受罪，但是还得背。赶紧慢慢准备吧。其实我们在一块儿，王声老师真是我的料，这是肯定。人呐、啊、都有一些习惯，但是王老师是不厌女啊，看着别人，管你对我喜还是憎，我无所谓，我自泽然一身。我自书生意气，前两天有人做了一个 MV 啊，这 MV 谁说书生，谁说书生百无一用？师哥可是你们是吧？做得很漂亮，做得很漂亮啊！我们也会尽自己的所有的能耐，给大家表演好节目。我看你得回报回报人家观众。对，这个本来我后台节目，我看你得回报回报人家观众。对。这个本来我后台呀、啊，大天使跟我说，人名字错了，大秦老师，啊，专门对我交代说是注意身体是第一位。我说没事，既然来了，大秦老师可能很多群里的朋友了解，还有现场的观众可能不太了解，这是兢兢业业，皮肤有点黑，有点黝黑，这个正经的我们在屋子里有时候聊天找不着的，不太好找，但是人特别好。这个人也信佛信道，心里特别善良，经常还去问一些到道观里的，还去问一些人家跟道长去聊天，到道长那个人比我还黑。但是为什么他老还给我办这个难看，老这个说我，老是批评我，老是跟我在一块儿，老说我心里不痛快。这个您给我说怎么办？大师看了半天，窗户就打开了。哎呀，大师，我知道你什么意思，你意思让我拆呀。大师，我知道你什么意思，你意思让我敞开心扉跟他好好聊聊。不是，我先能找着你，我先能找着你，我再跟你聊。特别好的一个人，来之前呀、啊，很多人在群里给我们留言，这个说宋清郎的事儿。但实际上，您听我这个嗓子呢，确实有一些小小的问题。您先保养嗓子，您先把后头这架子搭上。哦，我们还有架子呢。还有给你准备了一个翻牌子的工作。这是杭州主办方金口银。这几个意思啊？就是你过去翻俩牌子就完了。好，我找。你闭着眼随便抽，别抽大秦的脸就行了。对，我先找着大秦，我先找着。不用跳下来。
这我们保留，一会儿我们在后台等您。是是是，这个。这个宋情郎今天这嗓子实在是不是太到位，有到不到的您各位多多担待，我也就勉为其难了。在咱们杭州啊，我觉得唱一唱爱情方面的东西更苦，叫你又来爱爱，二不叫你愁啊，三不叫将心那几何物，千百